今天天气晴朗，再寄几份面，让小闺女来帮忙。自磨面粉装好袋了啊，再套一层塑料袋。好了，面装完了，现在再给粉丝加工点玉米面啊，纯玉米面。看那俩掰完了，来打手。小盆儿来了，来，开搞。好，这个是玉米面，给弄好了啊。看这玉米面啊，打好了，打包好，现在开始装箱。今天我姐回来了，快递我就不去送了，让我姐帮我送过去啊，我就不用跑一趟了。啊，快递让我姐捎走了啊。我不去了。操我刀。俺。咋按？还有俺的刀。这咋按不下去？呵。我又咋干？哎呦！那个线膜吧，一会儿收集上烧钱吧。朋友们，现在这个小闺女要带着我妈去医院给她输一下水，这个咳嗽一直咳了10几天了，早就劝她去医院输水，她就不肯去。今天，在我们的劝说之下，终于同意去了啊，因为一直咳，怕成肺炎了啊。去吧。肺部感染啊！原来以为咳嗽，现在没想到这么麻烦，让他早点来，一直拖到现在。哎，在这儿住院吧，让他在这里住几天，输一下水，消一下眼病再回去。现在住院部里等着呢，晚上安排住院。咱住这儿吧，某地点儿。铺床，靠床。开窗还快透气。这一个屋子里3张床。家有物料给你打，这都小问题。啊。啥拼药条的不拼药条？好。输上水了。好，输上水了。朋友们，我们先回家拿点住院用的东西。一会儿由这个小闺女给她送过来，我今天就不来了，明天我再来。待会儿让她再跑一趟啊，肺炎，咳嗽拖得太久了啊。